老蒋探展流量暴涨，今天我们要去探访的是海克斯康。那这一个的话，就是我们生产型的缩别测量机，这也是目前来说全球拥有数量最多的缩别测量机，它已经超过了4万台。4万台，4万台。对。哦。然后它满足精度高的同时，又提升了更高的效率。这款方案的话呢，还结合了我们多种的传感器测量。那么现在这个是一个接触式的，那么我们工件可以打点。那么后边那个测的是一个激光扫描。哦。比如说客户的工件是曲面是软的，那么可以用激光扫描的方式去快速的去得到它的主区域。那么这边这一个呢是白光。那么您看到这个工件的话呢，是一个半导体的一个晶圆。那么这个工件的话是不能用刚才这个探针去打的啊，它必须用这种共聚焦的白光去测量。这个技术也是目前来说海克斯康独有的一项技术啊，它既可以去更换激光扫描，也可以接着用它的白光测量啊，而且精度都可以满足这种核心零部件高精度的测量。咱们医学上那种股骨头关节，就是要用这种激光扫描去测量，因为它的曲面非常复杂，然后而且需要采集大量的数据点啊。也就是这一台设备。它是比较通用型的，就是它适合各种适合于比如说我们半导体行业，对，比如我们汽车行业，比如我们航空航天的各种行业，各种零部件都可以通过不同的传感器技术去把它更换过来。在测量领域，只要有测量的需求，肯定离不开海克斯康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